8点50分，我们抵达高岛纵走的第2登山口。第1登山口跟下面的停车场已经都是人了，车子全部停满。第2登山口这边侧边其实还是可以停一些车，比较少人知道。好，准备上山。我们车子上来这边一下就可以到第2登山口了，一般都走第1比较多。好，第2其实比较轻松，这边平平的接过去，差不多不到50分钟就可以跟第1登山口交汇。好，我们现在才走不到1分钟就可以接到1号登山口的交接处，这边就是1号上来的人。这边有一个水管，不知道做什么用的，接水接到这边去。这边等到高岛观景台2.6可以到，高台山是第1座，这边会比较辛苦一点，要先开始爬升。这样。好，这边走差不多5到10分钟就可以到这个巫婆芋园，很漂亮。今天要去柳山营地露营，妈背17、18，哥哥背的9，因为背差不多快5，啊，我一样，零负重，陪他们爬。好，走到林线休息区了，走了快半小时。啊，想想今天有点弱哦。这走太快了。没关系，我们今天是远征路线，慢慢走。啊，这有时刻表，0.4。好，那我们目标是先走到高台山，再走一下就可以到柳山营地。Go go！ 好，现在过林线之后，路稍微平缓一点，都是平路。不过看前面妈妈现在上坡了，这就是秋蝉的声音，好凄惨的叫啊啊啊啊啊啊啊！很大声啊！这边海拔1286，果然虽然没有太阳照，还是有点闷热。加上今天没有风。啊，美眉裤都能卷起来了，太热了。哥哥，很闷哈，加油！现在走了1个小时，竟然走不到1公里，哼，不知道早几点了。还好我们今天睡上面，不赶时间。好，终于来到0.9了，这边有个小营地，应该可以搭个3、4站不是问题。好，准备出发，高台山，快了快了，两个加油！到高台山应该还有200、300，一直这样子缓上，其实也是蛮累的。现在时间10点28分了，啊，终于抵达高台山，进度严重哦。没关系，今天就轻松慢慢走吧。高台山过来差不多5分钟就看到有人搭帐篷了。听说今天蛮多人的哦，大家找一块好的地方来搭一下。现在早上11点17分，我们先把帐篷搭好了，等下再去捡剩下3座，完成高岛纵走之后再回来这边休息。10点34分，我们准备去烧岛田山。哦，这人超多，应该有7、80个跑不掉。超级多的，然后帐篷在这边，然后回来。对，这边营地这一段很好走，很舒服，超凉的，林香又漂亮。啊，营地过来这边又开始往上走了。小朋友现在没负重啊，我走很快，看可不可以追到前面的小朋友，这样。哦，今天天气真的很好。明天晚上听说台风外围影响环流，趁现在爬一波，哇，看没多舒服。
大自然，有没有？现在小滑坡上来了，又开始平缓了，后面都很好走了，加油！小岛田山，我记得是个小山坡上去，在左手边，很多人都会抽过，等一下拍给大家看哈。上次来也抽过，然后又再去找第二次。现在12点，抵达观景平台。哇，真的很热今天。好，这边出发，观景台出发，到小岛田只要0.4，再到中岛0.8，然后在岛田是1.2，我们绕个 O 型回来只要3.1。我还没喝过水。我们先到岔路口，右边是逆向的，左边是顺向。顺向这边很好认，很多板带，不能上去。我们绕个 O 型下来，小岛田山这边超陡，只有400而已。不过也是要走一段。这边又接回来一个岔路，右边那条可以去岛田山，左边是小岛田。上次我们就是没接到小岛田，所以从这边沿路回到上面去，在一个很隐秘的地方。Go， 来之后，马上在左手边这边就会到小岛田。上次不知道，顺着右边下去，直接错过。记得一定要从这边过来。继续前往中岛田山，还是说0.8可以到，然后再走1.2可以到大岛田。加油！现在小朋友遇到小朋友都不会累，一直走我们轻松很多。在12点57分，就准备到中岛了。这个大城区，撞头树很多，要小心。刚刚撞到一棵痛得要命，很粗很粗。好，继续攀岩。会附上一个小手把。上去中岛田 ，Go Go！ 在1点13分，我们抵达中岛田山了，就剩最后一座啦。预计应该3点4点可以到营地吧。现在要前往大岛田山啦。现在这边很开心，一直都下坡。到了，刚刚误认，现在长得一模一样。这颗才是真正的大岛田山。你看，哥哥很小心呢，很危险哦，会不会怕？不会。你不怕我都怕。猜。下山。现在下午2点，刚好下去煮火锅，这个时间 perfect。我们现在准备回程，这边的路我记得都很平缓好走。如果其实逆走的话也可以，只是说刚刚的陡坡全部变成陡下，踩点就不好踩了，所以建议还是顺走会比较好。我们现在来到一个叠石区，的叠石大赛。每个还比高的，酷哦！我们现在要回程，起点1.9，应该很快要到了。现在看到一个遗址，以前不知道这边在提炼什么用的，我们在猜是提炼油红纸吧。现在 O 型回来，绝对不会迷路，因为只有一条路。而且这边的笔，你看，往前走，前面这位是登山老师带2个小朋友，然后后面是我小孩加我老婆，刚好有伴一起走。小心哦，这是山羊崩壁，安全第一哦，地板滑，来跟上，可以吗？回来了，这边上面粉红色板带那边，这里有路线图，上去就回到小岛田山啦。这边有岛田山的指标。那我们继续
续往前走。就不用高到上面那段，不用走观景台。这边也是可以去宝田山，跟刚才那边一样，都有捷径。我们走 O 型，所以就继续走左边就好了。回来了，这里就是 O 型的终点啦。往前可以到高台山，现在刚好3点整，回到景观区了。听说对面有可以看到李洞山古堡，刚刚看到的介绍，我也不知道是哪一座，大家自己找吧。这个是登山乐团，小小的大乐团，吵吵吵死了！你是胖虎啊？可以要唱的好好唱一首歌吗？胖虎，他发现一只兔子树，很像鼻子眼睛那边。好，下去就到营地了。现在时间3点半了，应该预计不用4点可以到。Go。好，太阳看起来很漂亮，夕阳的余晖。走到这里很舒服。现在时间下午3点56，回到营地了。今天的人没有想象的多，应该10站左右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准备我们的晚餐了。今天晚上吃火锅。现在煮水。已经4点了，希望不要天黑啊！这个小屁孩又在玩这个奇怪的活动。你在干嘛哥？在钻土。不是钻木取火。我在钻土取火。有事。干嘛？什么事吗？你要回来通知我。舒服啊！森林气火锅，赞啊！今天风还蛮大的，明天就是台风，希望我们早上起来不要受湿战啊。海拔1432。现在也是4点42分了，天快黑喽，吃饱了，你现在就准备休息了。跳歌吗？吹了一大一个晚上的怪风，风超大，树枝一直断，还有一个木头直接掉下来，嘣嘣嘣，差点死了。没办法死，就躲在帐篷里面。但是上面这边一大堆掉下来树枝，超可怕。所以想起来露营的人要放下风。风大录起来其实蛮可怕的，刺激啊！哇，好多人起灯呢。这2个一直都在盖这个茅草屋。你们今天要睡这里吗，小朋友？有没有讲什么？妈妈很小，你是在录小朋友。辛苦了，倒退。好，谢谢。
好了，小朋友玩了2、3个小时了，开心了吗？看他们的城堡。哦，说这个是瞭望台啊。现在时间早上10点了，准备下山，打道回府啦。准备下山了，今天还是蛮多人上来的。目前看到2大团，然后现在有2只小狗狗的要上山了。现在回程只要1.5公里，只要再200公尺就是狗海滩，快！营地回来高台山只要10分钟左右。好，接下来就是下坡啦，加油！现在一路往下，还蛮陡的呢啊！会不会陡？好像还没。我们回树洞区了。你看树，哦，风超大的。昨天晚上就这样，狂风日吹，吓死了，很怕树会倒掉，所以睡得有点不安稳。最后500了。抵达登山口了，加油！剩下400，来到零线休息平台啦。这400就到。对啊，现在已经走了50分钟，加油！我们又回到姑婆芋园了。啊，代表快到了。我们回到1、2登山口岔路了，右转是1号，左转是2号。2号其实应该比较近的，所以我们喜欢走2号。不过也蛮多人走1号上来的，因为开车会比较好开，不用会车。好，我们出来了，总共走了1个小时10分钟，现在11点10分，结束这回合啦，回家。